基进党的立委陈碧维日前伫立法院专程用台语来质询着国防部长邱国正，结果双方是武甲真无欢喜。早起退伍会主委彭世宽到立法院来质询，是毋是要用台语嘛将做焦点？彭世宽讲英明有清明，希望陈碧维用国语来问政，安尼英明才听有。彭世宽嘛讲，希望陈碧维莫甲逼我，伊今仔日无穿西装。这个意思应该是讲，因为无穿这个西米露，所以随时拢会当闭枪改拼。秀两句啊，你都怎么跟他们打招呼？立法院国防委员会内底退伍会主委彭世宽讲出金句，当众来开立委马文君。小小的一杯酒，满满的心意。小小的一杯酒，满满的心意。满满的心意。像广东人呢就讲，哎呦，你好娘啊，我爱你啊。你很漂亮，我喜欢你，等等。我学了各种方言，那讲完了，农民都会拥抱我。原来是前几天啊，陈碧维用台语质询，意外和国防部长邱国正起冲突，两位赶紧来撤辞。不过彭主委会晓广东话、四川话、福州话，都是未晓台语。我台语不行，我当然希望他用国语来问政嘛。很多老农民打电话给我。他也希望委员用国语问政，他们这样才听得懂啊！我希望他不要逼我。今天没有穿西装。不管是用什么语言，彭世宽目前全台走透透去16间英家拜英民的英灵，各甲任务阶段特令小互英民神拜受到好评，原因是这公岳父讲是。这个宫里面的这一个我们讲应该是师尊降驾以后特别讲的。我惊讶的是，他能够把国军官兵退役辅导委员会主任委员这个全名都讲得出来。这个时候我就认为这都不是迷信。当年拢咧做宗教活动的彭世宽，唔但伫质询台受到注目，连宗教信仰嘛意外变作话题。